2018年爆火的《纸短情长》又杀回来了。最近网友每日早睡发布了《纸短情长》的清唱视频，并且配文：你到底是怀念2018年的夏天，还是怀念2018年夏天的人？再次勾起了无数网友的青春记忆。我真的好想你，在每一个雨季，你选择遗忘的是我最不舍的。纸短情长啊，道不尽太多涟漪，我的故事都是关于你啊。一个冷知识，2028年比2018年还近，再过4年，2018年就是10年前的事了。而这一首2017年晚夏发布，2018年初夏走红，由严四作词作曲，张子阳编曲，烟霸儿乐队演唱的歌曲《纸短情长》，像极了他的歌名一样，《纸短情长》成为很多人青春的开场词和结束语。正如有网友感慨的，真的很神奇，听了这首歌，我感觉突然回到了2018年，真好，哪怕是3分钟的穿越也是值得的。愿那些不见面的日子，我们攒够一叠叠纸短的思念，等到下次见面的时候，把它们都放进一个个情长的拥抱里吧。